Hello，我是江江。我今天来带大家怎么去解这个钢骨零车。首先你要有这台车的种子，就是钢骨零车。如果你朋友有的话，然后你开到这个地方，然后你开进去，就会找到一模一样的钢骨灵车，哒哒。然后呢，你就可以骑上去，不对，开上去。去改车就可以喽。我们来改一下，改一个全满好了。路途遥远啊，而且这台车又不快。哦，撞到车了。我们就改到满吧。这个音乐配这个车太适合了。主色调用金属的金色。这个好了，烧胎用黄色吧，车窗，淡色系的，OK，改完喽。警察来了，糗了！好了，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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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了，终于开了，开了。好，钢骨灵车就在这里。好了，我受到攻击了。啊！警察来打我！不要打我！哈哈，那个门又关起来嘞！我好不容易打开了，说，好，很好。太好了！顶多就这样子打开而已，没什么特别的。哈哈哈。
我们看看会不会把它甩出去好了。哎，门自动关起来哦，这样怎么甩车啊？我要甩车门啊！太烂了，啊，门不会坏啊！又路人进来了，是谁啊？好啦，今天教学先到这边，那我去找下一台车喽，拜拜。坏掉了啊！哦，撞我！哈哈哈，太经典了，自己燃烧哦！哎呀呀！